信仰对耶稣来讲，迄是一种宣告；信仰对耶稣来讲，迄是一种宣告，嘛是一种行动。咱逐摆咱来伫咧读圣经，读了的时，读了你就要讲阿门，迄是对啦，迄是一个 proclaim， 迄是一个宣告。然后了了后，我就照安尼去做。所以逐摆若思维读了，圣经读了，常常就讲一句话：愿上帝的话，伫咱的中间听不听，这就祝福，这就福气。信仰是一个宣告，嘛是一个行动。信仰都要互伊落实。上帝国的福音都要落实，伫倒去落实？伫你的目睭前，伫你的身边，伫你的家庭，伫你的教会，伫你看会到的就是伫你领受着信仰，然后伫你本身开始要落实转化。迄个转化，会记得你是第一个，你是第一个领受这个福音的人，你的信仰要安怎改变？然后当你入去到伫家庭的中间，家庭就是你接触要最见证影响的所在。因为咱伫遐定定咱拢家庭客一个调一句一个边仔拢讲啥？基督是我家之主。调甲真大，调买甲真水，调甲真大，还是像厝内谁人伫咧做主？电视咧做主，真侪人拢。阮头个咧做主，我今年受命做咱总会性别公义迄个委员会主委，我即摆接到的，真侪人过去是讲，阮厝内迄个查甫的吼，有暴力啦、真安静啦、大男人主义啦，即摆真侪查甫人转去到厝的人讲，厝内啥人咧做主？毋是我讲的，是你讲的。现代台湾社会已经慢慢变做一个女性抬头到一个什么程度？查甫人伫外口甲人讲的拢无算。有钱人出来到外口甲人讲的，但转来到厝内，查甫人毋敢反对。迄个已经倾向已经变去了。所以即摆有真侪暴力、虐待。是查甫人开始咧发休啊！这，人要安怎即个信仰，要安怎落实伫遮？真正若是咱的家庭是基督做主，那安尼咱要安怎样真正降服伫即个信仰？听、领受，佮照安尼去行，要安怎落实？既然人伫基督内面，伊就安怎？诚做啥？新创造的，每一个人咱真正伫你的性命，哪会当？甲你的性命，甲你的人格，甲你的性格中间迄个破口，上大的破口，上大的缺陷，哪会当因为信仰的缘故，奉主的名，甲你迄两三项上问题上大，迄两三项甲摕掉。我甲你讲，你就有真大的故事通讲，你就有真大的见证力，因为你家己本身就会当有一个故事讲。前的我是安怎，现在我是安怎？基督的教会，基督徒都爱做到遮。伫你的身上，你已经信主5年、10年、30年、3代啊！然后每一个人，福音拢去蒙着迄个缺口，需要软正软弱有罪人。有罪人是啥？毋是别人。第一个是啥？我家己主人求你怜悯我。咱每一个人身上拢有一寡破口的所在，毋望这个福音大心落实伫你，毋望这个福音大心落实伫你的家庭，毋望这个福音乃会当落实伫这个教会，这个教会真正乃是尊主最大的教会。我甲你讲，这教会耶稣基督教会是啥？恁着三听着和睦，逐个人伫遐追求共一个意向，共一个，然后逐个人伫遐尊主最大。我甲你讲，外口的团体拢爱来长老教会，来教会甲咱用。城市若做过会长的，到尾拢伫咧冰岛，拢伫咧冰迄个组织。城市人因伫教会，逐个人做牧师、做长老的，逐个人拢遐尼谦和，态度讲话遐尼，然后
退场了，人拢会去支持现今的遮，大家人有一个，拢真正因伫咧尊主最大，用因的信仰，用因的影响伫咧带即个大家人幸福，教会有可能啊无？然后有即个教会变做一个医治的所在、安息的所在、鼓励的所在，然后佫互人会当出去讲故事的所在。信仰若失落遮个，你佫用啥物步拢无力。嗨，这是我伫资料的顶面看到咱的永福教会当时，咱的教会嘛有一个对内甲对外的。耶稣伫咧讲的福音的方式策略，咱的教会原来有。对外咱要创啥，对内咱要创啥，有咱有。正问题，即个内外咱的法度，对咱怎样真水、真有疼心、真和谐，大家人甲即个意象甲带出来。教会存在有伊个内外两面，教会内的生活，甲教会外的见证，即两项。内面若无啥好，无啥疼，你对外你就无力。有真侪教会，咱真惊，你去信耶稣，啊有人真正未信，才入来到，就入来。就军去到教会，结果伫遐报入去无代志，坐入去了后，才受伤，搁较厉害。因伫遐看到教会内面一个问题，互伊搁较失望。教会要安怎真正会当互人来，敢若甲即个内面，咱会当相听，咱会当和睦，每一个团体拢共款，真简单。然后每一个人伫信仰内面拢是有造化。迄做化了后，你的性命甲以前无共款，变做一个真温和的人。基督徒啊，拜托，拢爱变做一个真谦和的人，温柔的人安怎？温柔的人安怎？耶稣安怎讲？温柔的人安怎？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得到土地。温柔的人有福了。每一个人身躯有一个心田，你若对我温柔谦和。你已经得到我的心，我的心肝都你买去了。基督徒基本上爱是一个温和谦卑的人。